者黄旭磊高雄报道，高雄一名中年妇人于四个月内窃走卖场洗发精72罐，中爱特定品牌称其起来顺。左营警分局今天表示，周富50岁，本周23日上午9点许，从住家男子区骑车外出，到左营区博爱三路卖场窃取洗发精6罐得手。食髓知味，二度进入卖场将洗发精放入外套，店员制止并报警处理。文字所所长柯正南说，周贤身高不到150公分，竟能将6罐洗发精藏身不被发现。警方请周贤示范，周将洗发精一序放入后背、腹部及前胸，并以外套掩饰，从外观无法察觉。而周贤从7月起陆续于辖区自由路等卖场窃走66瓶洗发精，其中某特定品牌数量超过2/3。警方调查指出，周贤便称赃物在屏东购买，又拿不出发票当证明，直到店家调阅监视器画面才坦诚行窃。至于毒中特殊品牌，周贤供称品牌洗起来较顺，先前赃物已拿去洗衣服及洗地板。